大家好，我是阿伦，欢迎来到 Scrappy 的学习课堂。这次课为大家讲解的内容是 Scrappy 的部署 Scrappy D， 即怎样把 Scrappy 部署到 Scrappy D 上面。首先看一下今天的主要内容，今天包含安装上传工具、安装调试工具、调度爬虫以及总结。首先看怎么样安装上传工具。Scrappy 的上传工具为Scrappy D 横杠 client， 安装方法为 pip install Scrappy D 横杠 client， 它的前提是你安装了 pip。 当在 Windows 下面执行完这个命令之后，它的上传方法为 python， 然后加上你这个 Scrappy D 杠 deploy 它的一个安装路径。这个安装路径是当你安装完 Scrappy D-client 之后，它会自动在你的 Python scripts 下面存放一个 Scrappy D-deploy， 然后后面加一个参数 target。 target 也就是说你要把你的这个工程部署到哪一个主机上面，它是一个主机地址 .p，后面加的参数为 project 的名字 Scrappy D-deploy， 它还可以有其他的一些可选参数，比如说杠杠 version， 后面可以加上你这个工程的版本。下面说一下安装调度工具 CULL。 CULL 在 Linux 系统下面一般都是自带的，如果没有的话你可以去百度安装。在 Windows 下面的话，这里我给大家提供了一个下载地址，从这个地址上面可以下载一个叫 bin.cul 的一个文件夹，里面已经存放了 cul 的可执行文件。当你下载下来之后，它的安装方法为解压下载的文件夹，比如你把解压之后放在了 E 盘的 bin-cur， 然后把这个目录添加到你的环境变量之中。添加的方法我相信大家应该都很熟悉，就是通过点击我的电脑高级，比如我的这个环境变量是开头是 Python 的一个路径，接着是 Python 下面的一个 script 的路径，再后面就是刚才咱们存放 bin.cul 的一个路径，然后重启电脑使环境变量生效。生效之后，你就可以在任何地方去运行这个 cul 命令。当然，你也可以通过运行 cul 刚刚 help 去查看它的帮助信息。上节课讲了 Scrappy D 的安装，加上刚才说的上传工具 Scrappy D client。以及 CULL， 那么下一步就是调度爬虫，部署爬虫。部署的方法刚才已经说过，就是这个命令。当部署上去之后，然后就可以利用 CULL 这个命令去调度爬虫。具体的调度 API 可以看一下这几个主要的，这个是添加版本信息。添加的方法为在 CURL 后面加上这个 API， 然后再加上杠 F 参数 project 等于 myproject， 这里的 myproject 也即是你的工程的名称，再加上杠 F 参数，后面是一个你的版本，后面再加一个杠 F 参数压缩包的名称，这是部署的时候它产生了一个特有的一个包。添加完版本之后，接着你可能是想运行这个工程中的某一个 spider， 具体的运行方法为 CULL 后面加上调度的 API， 它的名称为 scratu.json， 然后加上你这个工程的名称以及这个工程中的某一个 spider。 如果在执行的过程中你想取消这个 spider 的执行，可以使用这个命令
CURL answered JSON 后面加上工程的名称，以及任务的 ID。这个任务的 ID 就是刚才你调度 spider 的之后，它会返回一个文字信息，文字信息里面包含了你这个任务的一个 ID，也就是现在的这个 ID。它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 API，比如我想查看这个服务器上面都部署了哪些工程，可以使用 list project JSON。下面呢，给大家去演示一下，怎么样去启动 SquareBD，以及把一个现有的工程部署到 SquareBD 上面。新版的 SquareBD 安装之后，直接可以在任意一个位置去执行 SquareBD。敲击 Enter，等待 SquareBD 服务的启动，现在已经起来。然后往这个服务器上面去部署一个工程。部署的方法刚才已经讲过，这里把它粘过来。target 即 localhost。dumpy project 这个工程的名称叫 stock 下杠 uc。等待它的上传。如果你没有添加版本信息的话，它会自动给你产生一个版本信息，比如这里的 version 14.44.7.44.045，然后还有一些提示信息。它部署这个工程以及一些提示信息，正在部署工程 stock uc，然后有一个响应，这个响应包含的内容。可以看到，status OK，也就是部署成功。部署的这个 project 叫 stock 下划杠 uc，这个工程的 version 为这个，然后 spiders 的个数为一，这个节点的名称为 g，是我这个电脑的名称。部署完之后，你可以去调度你这个。Spider 的执行，比如咱们使用这个命令去调度的，有时候你可能不知道有哪些 Spider，此时可以用之前咱们讲过的一个命令叫 scrape_list 查看都有哪些 Spider，列出来了一个叫 stock uc，现在就可以去把这个 stock uc 这个 Spider 给调起来。CURL 后面加上这样的一堆参数，其实它是发送了一个请求，下面是请求的一个响应，status OK，也就是说你调度成功。这个 job 的 ID 为这一串，节点的名称，即我这个本机的名称。调起来之后，当运行完。之后，你想停止它，可以使用这个取消的命令。这里的 job 就是刚才调起这个 spider 之后，返回值中的 job ID。其实这个字符串，把它粘过来。在执行这个命令之前，首先让大家去看一下 SquareBD 服务的一个外部页面。
打开火狐浏览器，在地址栏中输入 localhost 冒号6800。这个6800是刚才在启动 SquareBT 的时候它提示的一个端口号，也就是这里的这个 set starting on 6800。进入这个地址，可以看到它列出来了现在这个服务器上有哪个工程 available projects，目前只有一个叫 StockUC。然后 job 就是有哪些任务，可以看到刚才调起的那个 StockUC 这个 spider 已经运行结束，它放在了 finish 下面的这个。当然，如果有挂起的或者是正在运行的，会分别放到这个 pending 下面和这个 running 下面。通过刚才的页面可以看到，这个 Java 已经运行结束。但是呢，这里仍然给大家去演示一下怎么样去取消一个正在运行的任务，还有一个列出工程。咱们去看一下，在命令行中去执行这个的时候。会是什么样的一个显示？可以看到它的返回值包括 status OK projects，它是一个 list，里面包含了 stock UC，然后是节点的名称。下面对本次课做一个总结，要求是你能够正确的安装 ScribeD。Client，这是部署 Scrappy 的一个工具，然后是能够正确的在 Windows 下面安装 CULL。第三，学会 Project 的上传和 Spider 的调度。如果想了解 Scrappy 进一步的细节，请查看它的官方文档，或者进一步的去研究它的源代码。这次课到此结束，谢谢大家。